华语乐坛发展40年，还能像动力火车这样坚固且长寿的乐队组合真的不多了。前段时间，国内知名乐队组合动力火车时隔多年再次亮相综艺节目，在《生生不息》中登台演唱一首纳鲁湾情歌，唤起了观众多年前的回忆。相信对很多熟悉华语乐坛的人来说，提起动力火车这个名字，大家一定不会陌生。当初这个组合曾演唱过很多经典的音乐歌曲，从《还珠格格》的主题曲到《仙剑奇侠传》那首《终于明白》，动力火车的摇滚风曾经统治了一段时间的华语乐坛。更难得的是，这支乐队从成立到现在，两位成员没有过任何不和。从小长大的两位发小，一直维系了近50年的感情。放眼整个音乐界，这种友谊也是很少见的。动力火车组合成立于1994年，成员只有2位，分别是尤秋兴和严志林。两人的相识也很有意思，尤秋兴和严志林都是台湾省的原住民，小时候台湾的各个村庄还叫部落。严志林跟随家人到尤秋兴的部落拜访，两人阴差阳错撞到了一起，从此就成了形影不离的好朋友。长大以后，尤秋兴和严志林在一家学校学习，并且先后入伍参军。退役后，两人又重新走到一起打工赚钱。90年代，台湾的娱乐圈开始发展，尤秋兴和严志林也萌生了做歌手的想法。两人加入乐队，凭借一副好嗓子，在酒吧和餐馆驻唱，每天的工资只够买2包泡面，可他们却乐此不疲。后来，尤秋兴找机会为两人出了第1张唱片，凭借歌曲《热情的沙漠》获得了唱片公司的关注。1996年，尤秋兴和严志林正式以歌手的身份出道，动力火车也开始在音乐圈崭露头角。在不到2年的时间里，动力火车先后发行了专辑《无情的情书》、《明天的明天的明天》等作品，并且顺利入围了台湾金曲奖。后来这些歌被《还珠格格》剧组的导演听到，专程请他们到北京录制了经典的主题曲档。而动力火车真正成名，除了《还珠格格》的上映，还有一首歌功不可没，那就是1999年两人发行的成名曲《那就这样吧》。这首歌以经典的摇滚乐搭配伤感的歌词，一经发售就在港台和内地圈爆火，甚至即便到现在，它依旧是 KTV 聚会必点的一首歌。动力火车凭借这首歌在内地火了近20年，但可惜的是，由于后来创作能力的下滑，这个组合从2010年后便逐渐销声匿迹。2014年，动力火车再次复出，参加了综艺节目《歌手》，结果作为替补嘉宾，两位歌手只出场了几次，就以第7名的成绩惨遭淘汰。从此以后，动力火车退隐台湾，一直在当地举行演出，影响力也在逐渐下降。如今的动力火车成员年龄都在50岁以上，今后或许也很少有机会到大陆演出，可他们带给我们的感动和歌曲却激励着无数人。不知在座各位还记得这对组合吗？